雨季燕窝好清理，换个5-6次水就干净了。燕窝分装到炖盅，加腌住燕窝的水量即可。放1颗10分糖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25分钟。后期如果你觉得甜度不够，也可以加蜂蜜哦。蒸燕窝的空档来处理牛油果，取出1个牛油果肉切碎，加60克牛奶，搅拌至粘稠状态，装入燕窝杯，抹平表面。燕窝蒸好取出，搅拌一下，装在牛油果上面，点缀黑枸杞和罗勒叶，就完成啦。颜值与营养价值都在线，牛油果奶昔燕窝就做好啦，快来试试吧！